大家好，我们是 Rainforest。耶！我叫阿宝，叫阿东，阿竹、阿 Dennis、Oliver、阿森、Dumpster、安东尼、佳琪、大家、刘勇、阿 He、安生。我们是非凡爱好者，这部影片是要进行开箱。怎么感觉有一种真开心的刀？哎，刀没拿。他的指甲就是刀。你的刀。对，可以，这可以。谁要看到第一件是谁要抽奖？敬礼了。哦，不要成绩嘉宾不在。你在地上面。这是我们前进 Rainforest 早安。静怡16号，4号，对，我没有捞，我是阿谁？旁边有我们 logo， 我本来是阿佳的，后来谁想到？我名字。那米字，阿用、佳。4号是谁呢？这个是安东尼。哎，安东尼的名字错掉了。安东尼名字错的。故意的啊！你哦，尴尬喽。 Good man。主啊！我是要换的。还有谁？我就是全身换的。是好了，不是这样意思。我说海岛东换。找东换的话是这样的。还好。我没有。有这 S Gear， 不要讲英文的。会。好了，你哦。哎，帮我看一下我几张。66。我有加人。来，把笼子给我啦。买了咯。给我买一件纸箱子。不要紧啊，穿啊 Excuse me。我的这个不会，你们在那边是在那里。哎，在这里我们非常感谢 S Gear 帮我们制作跟设计这些衣服哦，然后还有这个 logo 是皮特叶来信帮我们设计哦，非常感谢他。然后这些衣服我们都非常喜欢，感谢他们。今天开箱影片就到此。影片还没结束哦，在整个影片结束之前，我们要感谢一些一路上曾经帮助过我们的人。首先，我们要感谢的是幽静，感谢他一路上的教导跟陪伴，你依然是我们心目中的师傅。再来，我们要感谢 Leslie， 感谢他一路上的教导和陪伴，我们会变强的。祝福他在外地的读书，希望30岁之前不要转职成为魔法师。还有，我们也要感谢 PC， 感谢他一路上的教导和陪伴，也感谢他在练习的时候能够指出我们的缺点，我们会好好改进的。还有就是感谢 Emilia， 虽然说这次有点可惜没有办法跟你组队，祝福你在未来的比赛上能拿出你满意的成绩。感谢你一路上的支持与陪伴。可是就奇怪了，好像你回去之后他们就没有什么动力了。再来，我们也要感谢 KL 总。在 KL 工作的阿忠，虽然我们只有短短相处2个礼拜，你教会了我们学习 STAT 的基础，非常感谢你。还有感谢 KL 总的朋友，忘记你的名字了，感谢你的陪伴。再来要感谢 Haley， 感谢你加入了我们，也在一直耐心的教导我们如何去训练。也感谢 Jessie 愿意加入我们，还有感谢我们的 Mervin， 虽然说在外地读书考试，还是会记得我们，帮我们买 ranking 买鞋子，非常感谢你。还很感谢 Jeffrey， 感谢你在这次比赛中加入我们，你给我们的教导我们也反思了很多。还有要感谢一些赞助过我们的人 ，Patrick 亲戚的刘女士，非常感谢你。还有 MOK 的父母跟 MOK 的赞助，还有借此机会要感谢我们周围的所有人，不管是我们的亲戚、朋友，或者是我们的家人、我们的父母亲，感谢你们对我们的关注，还有支持跟鼓励。在这次比赛中，我们会好好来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我们9月9再见。Happy birthday to
祝我们这次比赛要给我。拿到好成绩啦！要拿句号就可以啦。再拿句号。3个哦。希望我可祝你们以找到身体健康。还留给自己喂。还有一个留给自己。你开心。看镜头啊！好了。哦，shit，不是你切。那个，你们那手当时点。